大家好，昨天的视频哈，我讲了怎样在芭提雅租房哈，在芭提雅租房的话，性价比是很高的，那种租客的那种体验是非常好的。我在评论区看到这样一个问题哈，就说我每次到泰国芭提雅哈只待3个月，我是租房好还是买房好？其实这个问题还真把我难住了。因为我作为房东哈，我在芭提雅出租过房子，所以说我也遇到过这样的情况。当然，你如果是平时淡季到芭提雅来租房子，肯定是没问题。但是我想这个朋友肯定是考虑冬天3个月到芭提雅来度过来租房子，真是比较困难因为我以前在冬天的时候就遇到过这样的租客我的回答肯定是不愿意租了。因为一年它的旺季最好的季节就这3个月时间，这3个月我租给你了哪怕租金高一点，那其他的剩下的大半年我租给谁呢？所以我宁愿等一等等那种要求年租的租客来到所以这看起来就像一个悖论一样就是说你如果是想常年在泰国待有可能你更适合于租房但是你如果只想冬天3个月到泰国来度过的话，可能你还更适合于买房跟一般人的那种想法就完全是相反的那今天想跟大家聊聊在芭提雅买房的话有些什么样的好处首先第一肯定就是方便比如说像我每次到芭提雅到曼谷的苏万那普机场一下飞机我电话簿里面就存了几个认识的司机芭提雅的司机，他们就是专门跑机场芭提雅这条线路的，打电话给他们，他们在机场都长期有人蹲守的直接几分钟就过来了，就把我接上1000泰铢就可以直接到芭提雅我自己的家里面，就很方便了，不用找酒店，不用把行李搬来搬去另外因为我小孩的东西特别多特别是这些什么玩具这些，我如果是租的房子的话，我每次回国这些东西我全部只扔掉了也是挺肉疼的有自己的房子那就不一样了东西就可以直接放在那里，下次来还可以继续使用买房的第二个好处的话，就是适合于一家人在泰国实际上在芭提雅为什么买房最多的国家就是俄罗斯跟中国因为俄罗斯跟中国他们在泰国的那种人群的特点跟欧美国家是不一样的。欧美国家主要是单身的老头居多那都是独来独往来去自由，但是俄罗斯跟中国都是以家庭作为单位在泰国度假也好旅居也好你其他的就不说吧，你就说你家里面成员多你自己租的房子的话，你要不然去租个1套2的房子，比如说有2张床的但是这种房子第一贵，第二非常的少，不好找在芭提雅一般的公寓的房子，要么就是开间，要么就是1套1比如说像我吧，我带着2个小孩我就可以自己再添置2个床2个小孩的床这样的话我每次去就不用折腾了第3个好处的话就是生活质量更高因为你如果是自己租的房子的话，你需要添置什么东西，你肯定就不好添置了比如说像我那个房子纳古拉那个房子，我买了以后它是没有洗衣机的，但是因为我有小孩经常要每天洗衣服就很麻烦，到公共的那个洗衣服的那种洗衣机又觉得不太卫生所以我后来就自己装了一个。你如果是租的房子那肯定是不可能的另外的话比如说我需要一辆自行车，我就买一辆我回国的时候我自行车就放在下面的免费停车场里面，并且我这一次比如说我要去泰国，我想买一辆自己的车在泰国的车那也想买就买买了就反正有免费的停车场正好把它使用起来你如果只是作为一个租客的话你买了一辆车或者即使一辆摩托，你到时候回国这个车放哪里就是一个问题第4点好处也就是最大的一点好处，就是特别是疫情期间房子便宜。我2017年的时候，当时在芭提雅买个1套1的房子。当然，你自住的话，我还是推荐买1套1的房子你如果是出租的话，就建议买那种开间因为出租的回报率会高一些自住还是建议买套1吧，这样你的空间更大并且机动的那种面积更大。比如说你家里面来了人在客厅再搞一个床搞一个沙发床都可以解决，但你开间的话就施展不开了当时2017年在芭提雅你要买个套1的房子，那肯定要30多万，就是最便宜的当时都觉得很便宜了，但是现在的话20多万都能买个套1的，甚至20万的。所以今天想给大家看一个
位于帕山哈，离海只有300米的20万的正规的套一哈，并且房子成色还挺新，2014年的房子，到现在也就是7年的时间，还有屋顶泳池，一边看帕山的公园，一边看海景，这样的房子哈才20万人民币啊，泰铢是106万泰铢，大家看一下那个房子的质量怎么样这是一个位于帕山的34个平方的套一中间楼层位于4楼，总高8层。你看那是客厅开放式的厨房、餐厅大的冰箱、沙发、电视都有阳台望出去的风景虽然看不到海景但是楼间距很开阔视野很好，下面都是郁郁葱葱的丛林客厅、餐厅开放式的厨房那里预留了装洗衣机的位置，这是卧室卧室也挺宽敞的这是洗手间，反正该有的东西都有吧。这里，这个房子离大海的话，就是直线距离大概300米吧，走路稍微绕一点，但是10分钟之内肯定是能到海边的。这栋楼的风水特别好是背山面海靠着的就是帕山帕山有公园可以在上面跑步。屋顶的泳池能够一边看山一边看海，海景也非常的漂亮视野非常的开阔所以像这样一套房子只要20万人民币我觉得呢，我们在泰国买房子就不要把它用我们中国的观念的那种房子去投资或者去等待它升值就把它当成一个1号品，就像买一个汽车一样你买一个汽车10年以后你卖的时候，你总不会指望它会升值吧你在意的就是这10年来它带给你的便利带给你的享受那个房子也一样至少8条的房子10年以后你卖也不至于像汽车那样不保值吧。当然8条的房子还有另外一个价值就是租金回报所以有很多朋友他说他到巴提雅他想自住一套，然后另外买2套来收租金来支付自己在巴提雅的一个生活的开销我觉得这种想法也是可以的，因为巴提雅的房子从目前来看的话，它的租金回报率还是可以的，达到5%以上是没有什么问题，没有什么压力的比如说像这个房子吧，它总价是106万泰铢你要达到5%的收益，也就是说你的纯的租金收益大概在5万泰铢左右吧疫情前年租的话8000泰铢1个月是没有问题的，因为我自己作为房东租过房子你只要是租金在7、8千泰铢基本上就是不抽租了，就是全年就不会断租客的就按8000泰铢来算吧，这样的话1年就是9万6千泰铢。当然我们要扣除租房的成本，在巴提雅第一项成本就是中介费，这个要房东来承担的减8000泰铢就是8万8千泰铢另外你还要付物业费也是由房东来承担的像这样一套34个平方的公寓，1年的物业费大概就是1万5、6千泰铢吧，跟我那个公寓是差不多的再加上一些小的维修的一些费用，我们就算1万8千泰铢吧，这样的话你实际到手的租金回报大概就是7万泰铢，然后再除以你的购房成本是106万泰铢算下来你的租金回报率就能达到6.6%这个租金回报率应该还是不错了，因为在国内的话，你租金回报能达到2%都已经不错了并且你这个也是外币资产了外币资产能达到这样的收益率，我觉得还是不错的一个投资吧当然在巴提雅到底是租房好还是买房好这个就是见仁见智的问题，根据你自身的条件你也可以做出自己的判断如果是你的话，你是愿意买房还是租房呢希望看到你的评论。好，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谢谢。